哎呦我的妈！怎么睡着了？睡觉。哎呦我的妈！怎么睡着了？睡觉。我严侦探，我先睡，你不要睡。干嘛呀？天天睡觉，那车呼打的比雷还响呢。你困你睡哦。你不要睡，你给我侦探，我先睡。等我睡着你再睡。我叫你醒醒啊！你别笑。严侦探，那你睡。做一个专业的演员。天天自己打雷呀，你这哪可睡了？我问你。可让人睡了呀！有人。你别笑。这干嘛呀？可让人睡了呀！啊？睡。我没睡着呢，你怎么又睡着了呀？你吵的人睡不着。哎，你睡呀，睡。你再胡给贼一翻上你个线。我能知道你睡呀，我能知道什么？烦死了，睡点觉。啊！这可叫人睡觉了呀！我你妈妈，我也睡不着。哎呦我天！别笑。娘！哎，怎么了呢？啊，睡呀。你怎么又睡着了呀？你吵得我睡不着。还没睡着呢。你给我起来！你不要睡了！干嘛起来干啥？一天到晚人家累多狠的，你这个呼的，你看。你睡吧。那你看你呼的，吵的人可能睡着了，睡。那我小点声。天天干活跟惯累吗？啊，倒着头就呼，烦死了！你不要睡了，我把你。起来，我坐着。干嘛呀？天天自己睡得怪香的，我烦死了！你给我等着。叫你睡。干嘛呀？啊？给我坐好。干嘛呀？我看你可呼了，我在家，我叫你使劲呼。你弄么的呀？我叫你呼，你使劲呼。疼哟！我声音小点。我声音小。天天都是这样的，睡点觉睡不安的。我声音小一点点。你今天我声，你给我坐下来。我小点声。疼！你给我坐好，就叫你疼，就是这个效果。我天天叫你一晚上一夜，你那呼半夜。我声音小一点点。不管，我今天我看着你呼了，你使劲呼，你可叫人睡觉一夜的，啊？疼！哎呦娘！别笑。你坐好。娘！疼就对了。哎，娘！烦死了，一个那呼的。